原标题，历史上的四大美女并不是十全十美的，个个都有致命的缺点。说起中国古代四大美女，大家都知道分别指的是西施、貂蝉、杨贵妃、王昭君四位，世人称她们为沉鱼落雁、闭月羞花。可是人无完人，上天是公平的，就算美女也是有缺陷的，只是这些缺陷放着她们四个身份是不起眼的缺点，但放在普通人身上就是出了大问题了。貂蝉是三国时代司徒王允的义女，她本来是府上的一名舞姬，但是因为长得美若天仙，被王允收为义女。有次晚上宴会结束后，王允带着宾客在后院四处赏玩，正好偶遇貂蝉在花园中拜月祈祷。只见她身姿婀娜，正好一块云彩飘过遮住了月亮，王允就向客人们吹捧自己的义女容貌出众，就连月亮看见也会害羞。闭月貂蝉的名号久来源于此，我们都知道大唐以胖为美，杨贵妃也是珠圆玉润，所以她就有了一个肥胖之人都会有的烦恼，就是油体味，尤其是到夏天，她爱出汗就更为严重。为了解决这个困扰，她一日沐浴三次，并且使用很多的花瓣来泡澡。西施本是一名浣纱女，后来被越王勾践献给了吴王，为了让他迷惑君主好让越王复国报仇，西施是当时出名的美女，她在江边浣纱时，河中的鱼儿都被她的容貌吸引，甚至是呆呆地沉入水底。西施虽然姿色出众，但身体一直不好，患有心痛症，所以她面色苍白，看起来十分虚弱。为了遮盖自己的气色，他经常都在脸上擦大量的胭脂水粉，造成自己肌肤红润的效果。出嫁之日，王昭君弹起了琵琶，这时天上的大眼路过，沉醉在她的美貌中，竟然忘记了怎么翱翔，纷纷掉了下来，所以有了落雁的称号。王昭君的缺点相比来说不是很明显，她长了一双大脚，虽然汉朝女子不裹脚，但还是以小巧为美。王昭君为了遮盖自己的缺点，在裙边缝上了铃铛，走起路来铃铛迎风作响，分散了人们的注意力，并且还称赞她婀娜多姿。返回搜狐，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